我是最年轻的上海王。快点啊，上海防守司令部已经由我接管。你怎么敢冒这么大的险？是不是就没你怕的事儿？你知道这一天我等了多久？我可是准备了整整十年。你这是造反！这上海十里洋场本来就是能者居之，你徐伯钧可以，为什么我谭玄林就不行？给我留下这些伤疤的，要一个算一个，都死了，你要不要试试？夫妻一场。你都自身难保，还担心我？你身上这么多伤，一看就是打仗冲在最前面的，你就不怕死啊？我身后的都是兄弟，我死也不能后退。这当年谭家的二少爷，现在已经是威风凛凛的上海王喽。泪花成雨满天，回到相遇的起点。难怪年纪轻轻就能让谭家军死心塌地的跟着他南征北战。有时候这面子是自己争的，只要有我在，全上海滩都得给你面子。我是少帅，我得保护他。放心，我会尽心尽力护你周全。你保护他们，谁保护你啊？我命大，没事。有句话叫什么来着？就是形容那个天在你面前，哭嚓一下就塌下来了，然后你还面不改色的。老子15岁那年，天就塌下来了。放心吧，谭家军的天塌不了。